午安，赶快带来关注，就是今天最新的气象资讯。确实，就像刚刚英文所说的，好多人都在问，不是台风可是对于南台湾的观众朋友来说，感受上怎么跟台风很像呢？我们先透过了卫星云图，结合了雷达回波当中，你可以看到，现在这雷达回波上头黄色、红色这些区块就是比较明显的对流。那么今天吹的是什么风呢？今天开始，其实整个西南风增强的影响之下，风向吹到台湾，西南风转为偏南风的影响，你就看到把这一些对流就是一波一波带到台湾的上空。其实现在几乎全台各地呢，这上头都有一些呢比较明显对流在发展。比较剧烈的降雨是发生在哪里呢？目前这个小时来说的话，屏东的枋寮施雨量来到了30毫米了，另外还有嘉东也有26毫米，还有台南的永康也有23毫米，雨其实都下得很大，而且这些雨是从早上开始一直不停的大雨一直的下，所以累积雨量也是非常惊人的。我们来看到气象署现在发布了大雷雨的即时警戒，要提醒高雄、屏东还有台东的民众呢，现在看起来雷雨的发展预估会一路到呢这个下午1点钟为止。那么从今天的累积排行当中，你更可以清楚的看到，是整个降雨的热区就是在整个南台湾，才半天的时间呢，包括了高雄的大寮、屏东的春日，还有呢像是大树六龟以及屏东的九如，已经都下了超过200毫米了。那么很多人都在问，这样的降雨要下到什么时候呢？我们从今天的降雨趋势要带大家看到，是最主要就是雨呢是炸在今天的白天。白天来说的话，整个南台湾都要严防低洼地区严防积淹水，山区要留意土石的坍方。预估到了晚间8点过后，降雨还是会持续，可是呢雨势没有这么的剧烈。至于中南部地区的话呢，要提醒大家的是，接下来6日2天其实断断续续都还是会有降雨的。赶快再把时间还给一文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